去。这鸡蛋进去，真好吃吗？你们看鸭腿进去。妈，你是不是糊涂了？我是你亲生的，哥都让我外拐了的，我吃啥呀？行过小周天，妈，念咒加直觉，我今天就吃这饺子，吃鸡蛋，吃鸭腿，到我本是龙虎山，得了道的小神仙，给你见的。推过九宫图，演过立阵剑，引导我通晓天文地，上下这5000年，拜过三清祖，别过了龙虎山，小到我从南游闯，修行在天地间，来到贵宝地，肚皮叫我听。